兄弟？哥，我想你了，我想回家看看。想家就回来呗，哥也挺想你的。好嘞，哥，等我回家。行，那一会儿上车站接你啊。好，哎。为啥你要选择离开？还记得小时候玩的玻璃球，还有你最爱喝的大碴子。其实我每天都想家，也总想往家里打个电话。外边的日子也闹心巴拉，在这儿嘎我也贼拉想家。兄弟啊，想你了，你在哪旮瘩还好刘总，吗？好久没回来了，酒店也安排好了，也不晚上好去说也。客气主动来个电话，问问这边儿咋样了？兄弟啊，哥，来了总不过去啊？放心吧，我穿那出怕给你丢人。说什么呢，哥？看得起我就要看得起你，因为我就是你用汗水培养出去的。哥，我饿了。回家走回家，这是你做你最爱吃的小吃炖蘑菇。好嘞，哥。我们是兄弟，今生在一起，生死与你